道教祖师张道陵，无论在神话里还是历史中，都是赫赫有名的人物。他原本乃是祸害众生的鬼王之命，可在因果造化之下，得到了太上老君的青睐，掌心被印上天师降魔4个大字，真言曰：精心修炼为天师，帝王哪能有你强？被赐予法宝降魔斗笠，保佑他的成长。一代天师的人生可谓是相当坎坷。张道陵的生父名叫张大顺，祖上乃是赫赫有名的谋圣张良，只可惜传到他这一代家道中落，又因为一场大火导致夫妻2人流落街头，沦为乞丐。这一日，张大顺外出乞讨，途经一处荒野，看到一个斗笠，男人好奇地上前查看，发现斗笠下面有一颗硕大的金元宝，财帛动人心。见到四下无人，张大顺不禁动了贪念，可转念一想，老子曰：福兮祸所伏，为了避免日后招来祸患，还是忍一忍吧。随即物归原位，起身离去。张大顺走后，一个鹤发童颜的老道士拾起斗笠，喃喃道：千里福地生子焉，如今终于有道主了啊！随即拂尘一甩，消失不见，竟然是位真神仙。张大顺此时还不知道自己究竟碰到了怎样的机遇。在热闹繁华的小镇里，他这个乞丐显得格格不入，接二连三受到侮辱之后，张大顺难受的原路返回。而此时的山野之中，却突然来了一群道士，领头的叫做廖维，有着地仙之称，风水艺术精妙无比，算出这龙虎山福地气运连绵，死后若是葬身于此，儿孙必然当皇帝。廖维等人兴奋无比，却是没有注意到山坡底下的张大顺。说者无心，听者有意。回家后，男人将这个消息告诉了怀孕的妻子。想他张家也算是官宦之家，世世代代都有传下来的爵位官职，只可惜一场大火下来，全部付之一炬。如果这个消息灵验，说不定还有东山再起的机会。妻子只是笑笑，这等好事怎么能轮得到他们呢？男人想想也是，拿出讨来的食物，先填饱了肚子再说。另一边的道士驻地，廖维正在焚香念经，祖师鬼谷子保佑他地仙廖维得到这龙虎山福地，何该开山立派，成为一教之祖，然后炼化此地，秉承帝王命格，掌控人间兴衰。廖维兴奋的手舞足蹈，给弟子许下了封侯拜相的诺言。只可惜冥冥中自有定数，龙虎山福地的主人早就被大能预定。深夜，张家夫妇正在熟睡，忽然女人一声哀嚎，肚子里的孩子要出事了。女人难受不已，向丈夫求助，却发现张大顺奄奄一息，连日的奔波，长久的乞丐生活，早就让这个昔日的贵族子弟撑不住了。临死之际，张大顺念念不忘的只有一件事：骨灰葬福地，儿孙当皇帝。张夫人泪流满面，艰难地扛起丈夫的遗体，完成了她最后的愿望。福地备战，那群道士很快便有所察觉，连夜召集手下，要把这臭乞丐的尸体给挖出来烧了。可不料动手之时，天崩地裂，碎石滚落，直接将此地掩埋。简陋的小屋里，张夫人泪流不止，孤儿寡母在这人吃人的世道怎么活啊？世宗3年，天降大旱，蝗灾病灾接二连三，一波倒春寒，镇子上倒下了一大群人，街道上全是纸钱儿。百姓见面想说2句吉利话，天上顿时惊雷滚滚。非凡之年，当有妖孽诞生。廖维这边不甘心失去龙虎福地，焚香祭祀，得到上苍启示，要将乞丐尸体挫骨扬灰，把他的9族统统诛灭。可怜的张家母子，除了祈求祖先的庇佑，又能做些什么呢？哀叹之际，一阵烟雾袭来，老神仙显露身形，看到手足无措的女人，他微微一笑，抱起刚出生不久的婴儿。世道不平，人心险恶，使得帝王变鬼王，未来注定是黑暗一片。现在他赐下天师印，只要精心修炼，未来比那帝王强，这下该知足了吧？老神仙此话一出，哭哭啼啼的婴儿瞬间喜笑颜开。张夫人在一旁看得惊奇，欲言又止，而老道士则在赐福之后，施施然羽化飞天。张夫人抱起孩子一看，手心印有天师降魔4个大字，未来不可估量。可还没等他多高兴一会儿，廖维这群坏家伙就找过来了，顺着婴儿的啼哭声，浩浩荡荡地赶了过去。张夫人听见声音，想要跑路，却被众人堵在草房子门前。廖维冷冷一笑，原来这就是将士的鬼王啊！我还以为有着3头6臂呢。张夫人惊恐万分，男人却丝毫不见手软，拔出宝剑劈砍，却被斗笠挡住。老神仙神机妙算，怎么会没有防备呢？张夫人趁此机会抱着孩子翻窗逃跑，廖维等人在身后紧追不舍，慌不择路之下，
下，女人来到了一处悬崖边，心里顿时绝望无比。苍天若是开眼，便救救他们母子吧。然后伸手一抛，婴儿乘坐斗笠一飞冲天，稳稳当当落在了河面上。张夫人紧随其后跳了下去，摔成昏迷，被廖伟等人发现捆绑，随后继续追杀婴儿。而在这悬崖边上，恰好有一位放牛郎，少年心地善良，等坏道士们走后，悄悄下去解绑，带着张夫人和青牛离开此处。河面之上，婴儿躺在斗笠上，稳稳当当。廖伟他们不通水性，只能大声呼唤河里的船家。可若是定睛看去，竹筏上的不是老神仙是谁？半刻钟之前，老道士笑嘻嘻来到河边，找上了兼职发丧的船夫，叫济公，让他带着自己横渡大江。此时看到廖伟等人呼喊，船夫准备去接人，而老神仙不言不语，心思一动，便使得苍天如报，下起瓢泼大雨。可奇怪的是，这雨水竟然不往人身上沾，叫济公也十分疑惑。看到对面的道士焦急呼唤，他用力一划，竹筏却纹丝不动。看到老神仙泰然自若的样子，叫济公恍然大悟，扑通一声跪倒在地，直呼活神仙。老道士笑呵呵叫他起来，说自己算不得神仙。船夫心思精明，只管听对方吩咐，任凭廖伟这个名声在外的地仙怎么呼喊，他也只是自顾自地按照老道士的意思划船。顷刻之间，竹筏靠近斗笠，老道士抱起婴儿，世道不平，就让他先护持几年。在廖伟等人愤怒的目光中，老神仙潇洒离去。此时坏道士们也不在乎形象了，跳下河拼命追赶，可哪能有顺风顺水的竹筏快，终究还是无功而返。送完老神仙，船夫叫济公回到镇子里，逢人便吹嘘，他今天遇到神仙了，长得那叫一个黑，白头发白眉毛白胡子，简直非同凡响。邻居们都以为他犯邪了，可叫济公不仅描绘的有声有色，还拿身家性命打起了赌。众人也不禁开始半信半疑。男人见状更是得意，把小婴儿鬼王添油加醋一番，继续描述给众人听。传说那魔头将士天生异象，玉皇大帝派下天师降魔，镇压一代鬼王。10年过后，两个小屁孩在河边抓螃蟹，大一点的叫做张灵，也就是未来的张道陵。从小心地善良，抓到的螃蟹都会再放回水里。而小一点的呢，叫做苏乐，同样被老道士收养，性格比较顽皮，就喜欢和张灵抢东西。先一步跑回住处之后，拿下斗笠就要往头上戴，张灵才不惯着他。两人一番争夺，最后决定以猜拳定输赢。苏乐临时变卦，赖皮拿下胜利。可不料斗笠一戴在头上，就开始收缩，把小屁孩疼得哇哇叫。张灵面无表情，把斗笠拿过来自己戴上，看到对方安然无恙，苏乐直呼见鬼了。张灵一脸骄傲，说道：“这是天师斗笠，只有天师才能戴。”随后把手心的4个大字亮了出来。苏乐喃喃道：“天师降魔。”谁知道是你当天师，还是天师来降你？两个小屁孩打打闹闹，没事就跟随老道士念经，一本《老子5000言》背得滚瓜烂熟。老道士显得很是满意，可《道德真经》不过是修道的第一步。他带着2个孩子来到山脚，指着高耸入云的山峰，说道：“通天观有3门3殿，二人需要先跟随名师，在最下方的地门殿修行。”说罢，指了指上山的烧火道人，以后二人就是他的弟子了。烧火道人对2个小屁孩一直很好，每次下山都会烧点好吃的，拜其为师，也算是自在。中年道士人如其名，最擅长烧火劈柴，从日常生活中领悟大道真理，能做到徒手下油锅，是个有真本事的道士。如此又是10年过去，2个小屁孩长大成人。张灵性格稳重，泰山崩于前而色不改；苏乐活泼好动，对于念经打坐逐渐不耐烦。看到张灵脖子上有虫子，忍不住出手弹开。日复一日的劈柴念经，苏乐实在是觉得枯燥，在地门殿10年，着实是想念老真人。两人何不上山看一看，也算是尽一尽孝心。张灵听后觉得有道理，便答应一起上山。天目山一线天，壮阔无比的景象让两人目不暇接，直呼不虚此行。忽然，一个被蛇咬的小孩吸引了他们注意。张灵当机立断，俯身吸出毒素，让苏乐去采几味草药治病。男人一脸不情愿，但碍于兄长的面子，还是去采药了。张灵把小孩带回道观，有着烧火道人的治疗，很快便清醒过来。得知前因后果，立马要拜张灵为师。烧火道人乐乐呵呵，找出个道袍一穿正合适。另一边，苏乐上山采药，走着走着便来到了通仙观3殿中的云门殿。听说老真人在练
仙丹，他要是吃上一颗，那还不功力大增？说干就干，苏乐走到石门外，发现果真有丹炉在炼药。他伸手推门，却被道道蓝光给击飞。偷鸡不成18米，苏乐一瘸一拐地回到山脚，撒了个谎圆过去。烧火道人见他这么狼狈，便说张陵今天得了一个灵童，那么他就给你一枚灵丹。苏乐欣喜不已，询问这是否就是不老金丹。道人笑笑，此为回春丹，外敷止血化瘀，内服强身健骨。最关键的一点是，灵丹妙药在于心，服下之后，心正则越正，心迷则越迷。烧火道人意味深长，也不知道苏乐听没听进去。不久之后，一个皮影师路过借宿，众人整日念经打坐，对这东西稀罕得很。于是，在苏乐的请求之下，上演了一出老君西出函谷关，张陵闻言焚香沐浴，行那3叩9拜之礼。如此虔诚，老君不喜欢才怪。这一场皮影戏，苏乐是越看越乐呵，而张陵则是越看越郑重。苏乐也忍不住笑他，真是聪明一世，糊涂一时啊！皮影师乐乐呵呵演完戏，把箱子一挑，就大步离去。师兄弟很是疑惑，不是要借宿的吗？张陵若有所悟，怕不是老君下凡点化。苏乐不屑一笑，真假与否，他去山下村子里看一看，不就知道了？那么这皮影师究竟是否是老君下凡？下期视频为您揭晓。